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早上有一个用户给我发了个照片，提示呼吸机马达寿命到期了。这种情况呢，其实跟大家也简单分享一下一般来说是老用户常见，瑞思迈的呼吸机跟飞利浦的呼吸机见得多一点。提示马达寿命到期了，这个能不能用？答案是能用。如果说你的呼吸机用了超过5年了，瑞思迈的呼吸机应该是在7年的时候会弹出来这个窗口，就说是呼吸机马达寿命到期了。如果说你的机器声音正常，没有异响，就是变调了，就是肉，我们同行一般叫这种声音叫做拉小提琴了。那这个声音呢，电机肯定是坏了。如果说你的声音是正常，或者是正常的稍微高了一点，有一些金属的声音，这种呢可能机器是属于正常的机械老化了，也可以换机器。如果说声音基本上和过去是没什么差别了，你就继续用，没毛病。我多说一句就是瑞思迈的进口的 S9 的机器可以说是一代天骄，机器质量相当过硬。我们从2016年开始卖呼吸机，到今年的话有8年了。这8年的时间，16年的很多用户机器还在用，声音可以说是依然很低。在年前我们有一个用户就是用了有7年，我听了听声音，跟当时买的是基本上差不多的。就是瑞思迈 S9 的进口版，可以说在我们业内是交口称赞吧，机器质量太好了。那实际上呢，就是一个进口品牌的机器，我觉得用个超过5年应该是没大问题，就是一点问题都没有，用5年应该是没大问题。但是呢，比较遗憾的是什么呢？现在的袋鼠的机器它的品控可没有这么好，它的故障率可是比这个要高的。你运气好点的话，用的超过2年之后出故障，我认为都已经算是比较好了。运气不好的话，就是2年以内坏2次。过年前有一个用户就是2年坏了第2次了，这个就比较尴尬了。只能说现在这个品控确实是有下降。另一方面呢，就是这个机器价格也确实便宜了，一分价钱一分货。机器呢还能用，出现这个故障这个提示的话，出现这个寿命的提示，你可以继续用，声音没大问题，能接受你就继续用，用到坏为止，这个机器就非常值了，到时候再换一个新的机器也行。然后新的机器呢，相对来讲呢，像费雪派克也好，包括像德国品牌，相对来讲质量还是维持了老一代进口品牌这个水准。新一代的这种袋鼠机器呢，我们的建议是慎重选择吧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交流到这里，我是岳哥，谢谢大家。